Hello，大家好，我是此梦千寻。OK，本期视频呢，给大家讲解一下扫平法在 Boost 变换器中的应用。扫平法呢，就是一种可以不需要模型就可以知道变换器波特图的一种方法。那它在这个实际中是比较常用的，因为你实际中想要对一个变换器建模是非常的有困难的。那它相比这个我们之前用的小信号方法呢，最大的好处就是不需要对你这个变换器有任何的认识。然后呢，它也有一些缺点，就是说它对这个比较小的参量，它可能就识别不好。比如说，如果你这个变换器系统电阻是电容是带 ESR。把它设成带那个等效电阻的话，那这个等效电阻它就基本上是识别不出来的。总之呢，反正是很好用的。那这边呢，这个代码它是用来做这个扫屏的。我们先运行一下，看一下效果。这边呢，按的是编辑器里面的这个运行。运行的时候，你可以看到这边呢，我们的占控比控制信号，这个0.5的这个控制信号。它开始以正弦波的形式进行一个扫频，什么意思呢？它扫频是这样子的，一开始的频率啊，一开始这四个周期的频率，我们用游标来看一下这个频率。一开始这个周期呢，它大概就是在200赫兹左右的频率，这是呢我们自己可以设定的。然后呢，最后一个周期呢，频率很高了。最后一个周期。是 80K 左右的一个频率，这个呢也是自己可以设置的。然后呢，扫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的频点从200赫兹到 80K赫兹，然后中间我们设置是取30个频点，然后呢做一个扫频，观察它输出跟输入之间的这个关系。最后呢，根据得到数据，MATLAB 会自动画出这个波特图来，它会把它画到这个浮频特性和向频特性曲线上。你可以看到，在这个大部分的情况下，它是能够跟你这个理想的传递函数进行匹配的。下面呢，给大家讲解一下对应的这个点 M 文件代码是怎么编写的。这个点 M 文件呢是这样，它首先。在这个 MDL 这边，我们把它这个仿真文件的名字给它打上去。这边仿真文件的名字呢，就是这个 ace boost small signal。把这个打到这边，哎，怎么还有个一呀？哦，没有，这个是 L。把仿真文件的名字打到这边以后呢，然后 open system MDL 这个命令呢，会把这个仿真文件自动的给它打开。然后呢，我们要给它指定一个输入输出量。因为我们是要画波特图嘛，它波特图对应的其实是输出跟输入的之间的一个频域关系。那这个输入量是怎么给定呢？这样的，这边这个 constant，它就是我们这边的这个占控比，这个0.5常数。然后呢，constant 要把这个名字输到这边。那这边这个 voltage measurement 呢，就是我们的输出电压。这输出电压的这个电压表呢，它的名字叫做 voltage measurement。填到这边以后，这就完成了这个给定输入输出。然后呢，我们要给定这个频点。频点是这样的，我们会在对数空间之内取30个点。那第一个点呢，我们用这个 log10，然后200。就是说，从200赫兹开始，然后一直呢扫频扫到80K赫兹。它之所以是在对数空间之内取点，是这个原因。它，因为我们知道波特图上面啊，它这个画的这个线啊，它不是一个均匀的线。那如果想要在波特图上面均匀画点的话，那就要按照这个对数坐标来进行描点。波特图呢，它是用对数坐标轴的，你可以看到它这个1000和10000之间，它才是一个刻度关系。所以这边我们用这个对数空间 log space 这个来取点。好，那再下面这一条呢，是我们用来给定这个扫频扫的这个阈值，就是说呢，我这边设置这个阈值是0.05，然后呢，我们知道这个。这边呢，为了不使这个稳态工作点改变，我们这边扫频的阈值只设置为0.05，比这个0.5小一个数量级。
作为这个用来扫屏的这个信号，我设置的是0.05。这个 get simulation time 呢，就是它可以预估一下你这个仿真的时长。那剩下的这些部分呢，都是用来画波特图的。然后再到这边，这边呢，我们不是上一次推出来一个传递函数吗？你把那个数值带进去以后，那这个就是一个理想的传递函数。然后我们用对这个理想的传递函数来画一个波特图。画出波特图以后呢，我们把这个波特图和这个波特图，就是这一段画出来的这个图和这个理想传函的波特图，我们放在一个图上，用这个 hold on 命令放在一个图上，然后画出了这个 figure one。你可以看到这个蓝色线啊，我们用鼠标左键点一下，它对应的是我们 A3 那一期视频推出来的传递函数。那这个红点，这个红点，我们给它点一下，哎，点不着。这个红点呢，就是我们用扫屏法得到的这个模型。可以看到这个吻合程度是相当高的，但是到这个比较高的频率的时候，它就没有办法吻合了。因为我们之前呢是基于低频小信号的假设进行的推导，你可以看到它随着这个频率的升高啊，这个我们之前推的传函是越来越不准。但是好在我们做控制的时候呢，一般只对中低频段比较感兴趣。好，那这样子呢就完成了第一张图，我们这个还画了另一张图，另一张图呢用到了这个 TFEST 的名，叫应该是 Transfer Function Estimation 的这个缩写。我们把这个 System Data 呢输到这个，就是刚刚我们扫屏扫出来的这个系统的这个数据，给它放在第一个变量的位置。这个逗号二呢，就是说我们预先猜测这个系统是有两个极点的，其实是我们就知道它有两个极点，因为它这边是一个 S 平方。然后呢？MATLAB 用这个命令可以根据频域法扫出来的数据自动估计出一个传递函数来。可以看到这边呢，这边这个命令行窗口是它估计出来的这个传递函数。匹配度呢跟你这个匹配度有 87.18%。好，这个就是 MATLAB 自动识别出来的模型。可以看一下跟我们的这个模型是十分接近的。它这边呢把 S 平方前面的系数变成了一，然后呢，这就导致它这个上面这个部分很大，2.985 E10啊，我们看一下，400除以1.25 E8，应该是会跟它很接近。看400除1.25 E8是3.2 E10，所以呢，就是说，我们用扫屏法得到的这个传递函数模型跟我们推出来的传递函数模型是十分接近的。这就意味着如果你有一天就是面对一个没有办法建模的系统，你可以使用这个方法来获得它一个还算比较精确的传递函数。然后呢，下面就可以做设计控制器该做的事了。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谢谢大家。下一期呢，我会给大家讲解一下如何用 PRD Tuner 来给，不对，下期视频我给大家讲解一下这个Boost 电感电流的平均值是如何采样的，然后呢，这个电流呢会用来做这个电流环的控制。好，拜拜。